三更有梦书当枕，千里怀人月在风。这里是深夜读书，每晚陪伴你。大家好，我是竹子。莎士比亚说，爱情是生命的火花，友谊的升华，心灵的吻合。如果说人类的感情能区分等级，那么爱情应该是属于最高的一级。现实生活中，并不是所有的异性都能借着爱情的名义交往。很多时候，我们和异性交往只能做朋友，而不能做夫妻或者恋人。异性朋友交往，进一步是错误，退一步就是陌生人，真的不好把握尺度。不管怎样，异性朋友多少存在一些爱情的成分，并不像同性朋友交往那么简单。任何一份感情变得浓烈都是有原因的，如果感情过分浓烈了，反而会弄丢，这是物极必反的道理。劝你一句，异性关系再好，也不要轻易借这几样东西，避免扯不清。君子之交淡如水，保持不远不近的距离，感情才能长久。借宿，你会留异性朋友在家里住一晚吗？如果你已经结婚了，那么你带着异性朋友回家肯定会很尴尬，也会引起爱人的猜忌和吃醋。即便是家人对你的朋友很熟悉，也会很反感。我的同学老张去年夏天的时候和几个同事一起聚会，一个女同事喝醉了，站都站不稳了。老张好心地把女同事带回家，让他睡在客厅里。当时老张的爱人也没有说什么。第二天等女同事离开之后，老张的爱人就大发雷霆，家里闹得鸡犬不宁。老张的爱人说，就是你怜香惜玉，为什么其他的男同事不怜香惜玉？老张百口莫辩，只能一个劲儿地认错。事实上，已经成家的人在别人来家里借宿的时候一定要引起警觉。亲戚来借宿还好说，毕竟是有血缘关系的人，如果是异性朋友来借宿，一定要拒绝。当然，遇到异性朋友无家可归的情况，你可以让他住旅馆，并且打电话联系到对方的家人，说明情况。做好了这些，你就回家，别磨蹭了。借衣服，在看电视剧的时候，我们常常看到这样的镜头，女主角受到了委屈，一个劲儿地流泪。外面的风很大，天气很冷，他却浑然不觉。男主角心疼他，主动把衣服脱下来披在他身上。男人把衣服给女人穿，体现了疼爱之情，也体现了一种非常温暖的柔情。当然，作为恋人，你把衣服送给对方也无可厚非，并且能够让感情升温。也许在你送衣服的那一刻，对方就被感动了，两个人很快就会踏入婚姻。可是作为异性朋友，你把衣服送给对方或者披在对方的身上，你的居心何在？衣服是比较贴身的东西，还带着各自的体温。当异性朋友借衣服的时候，你不要轻易答应。如果对方很冷，你可以买一件衣服给他，或者陪他去买一件衣服。朋友就是朋友，不是恋人，不是爱人，可以互相关心，一起进步，也能够合作共事，但是不能够过分关心对方的生活。有所为，有所不为，关心也要有尺度，要找准定位。借钱，俗话说，有借有还，再借不难。朋友交往，借钱是常事。不管谁落魄了，如果得到了其他朋友的帮忙，肯定会崛起的更快一些。可是异性朋友交往，借钱的事情也要慎重其事。如果非得借钱不可，就一定要立下规矩，按照规矩办事。比方说，在借钱的时候立下字据，商量好如何还钱的事情，要不要给利息的事情，在借钱之前要征求家人的同意。
不要单方面做主。异性朋友交往的时候，常常会出现这样的情况。借钱的时候，担心家人不同意，或者担心爱人吃醋，就缺少了商量的过程。一旦被家人追问，借钱的事情就瞒不住了，家庭顿时就会变得一地鸡毛。最可恶的是，有的人打着感情牌，把钱借走了，就再也没有打算还钱了。朋友借钱都是一件很考验人的事情，遇到人品不好的人，借出去的钱就等于是泼出去的水。异性朋友借了你的钱，你要是去讨债的话就更难了。一方面是你会碍于面子，不好拉下脸去讨债，一方面是对方很可能和你翻脸，真的是有理说不清。借肩膀，歌手任贤齐唱道，我让你依靠，让你靠，没什么大不了，别再想，想他的好都忘掉。当一个人很受伤的时候，有人把肩膀借给你靠一靠，心情顿时就会好转，人生也会变得温暖。作为男人，在伤心的时候，有一个女人在身边陪着，哪怕什么都不说，都会很受感动。不管这个女人是谁，女人的肩膀不够宽大，也不够结实，但是在关键的时候也能撑起一片天，也会给予别人很大的力量。作为女人，如果有一个肩膀让自己靠一靠，会觉得很有安全感，活得很踏实。现实生活中，也许一些异性朋友在交往的时候会借肩膀靠一靠，然后若无其事地分开，分开的时候大声说谢谢，这样的一份感情真的令人羡慕。可是你要明白，你的肩膀上有一份沉甸甸的责任，家庭。你不能把肩膀给了别人，却把家庭责任丢在一边。如果你和对方不能成为夫妻，那么就别借肩膀依靠了，说几句安慰的话是可以的，一起吃一顿饭也行，靠得很近的事情谁别做。借私人用品，说到这里不得不先提出一个众所周知的概念，男女有别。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私人物品，小到水杯碗筷，大到带密码的或是贴身的物品，比如手机包包。私人就代表着有一定的保密性，通常来说是不方便与人共享的，就算是知心好友乃至家人都不会在这方面草率。只不过有一部分异性朋友在日常的生活习惯了不拿自己当外人，或者故意模糊了男女的界限，完全不注意影响，就像互用水杯，同吃一碗饭，甚至还会借对方的衣服穿。当这些借出去的物品再度被自己使用时，要么会在心里泛起波澜，要么会自己觉得别扭。或许对这样不起眼的举动，两个人谁都没有放在心上，但在旁人看来很容易引起误会。如果对方有另一半，情况可能会更糟糕。异性之间可以交好，但不代表彼此就没了距离。如果一个来者不拒，一个欣然接受，虽然都没有结为情侣的意思，但总归容易让感情变质。所以朋友不是情侣，如果互有情谊，不妨大胆交往，否则还是保持合适的距离，不要发生恋人之间才有的接触，哪怕是间接的。总结，有人把异性朋友之间的关系比作一道墙，正是因为这道墙让双方维持着普通朋友的关系，当然既可以一跃而起，也可以按兵不动，至于怎么做还要取决于两个人的心意。杰克逊说，由友谊进而为恋爱易，由恋爱退而为友谊难。异性之间的友谊是难能可贵的，但是你别让友谊变成了爱情，对谁都没有好处。距离产生美，失去了距离就是灾难，且行且珍惜，与朋友们共勉。
好了，今天分享到这里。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希望你能分享给身边的人。让我们一起在阅读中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最后，在 YouTube 和 Facebook 上都能找到深夜读书哦。竹子期待与你的互动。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